亲爱的弟兄，我是志成，欢迎来到我们的奇迹水感。那今天呢，我想来跟你聊一聊这个爱情好难的问题。那这个人际关系方面的课跟工作坊啊，其实是我们年年都开的。因为人际关系啊，其实是大部分的学员所遇上的大部分的宽恕课题。那里面呢，当然又以亲子关系跟亲密关系为典型嘛。那这两部分，如果你能够学通的话，那真的知道，于心了然哦，就是怎么宽恕的话，那么真的你在各方面的关系中就无往而不利了。那前两天呢、啊，去接儿子放学啊，那在开车的过程中呢，我就听了一本书啊，那这个解读的呢是这个诺贝尔文学奖得主库切的小说《波兰人》。那这本小说啊，是谈爱情的。好，那不过谈爱情的小说自古以来就特别特别的多嘛。好，那它还有什么新颖的角度吗？哎，还真的有啊。那这本小说呢，它谈的是现代人呢、啊、很难恋爱的这个问题。那我们知道这个英文讲这个恋爱啊，叫做 fall in love 嘛，哦、就是说、中文可能可以翻成叫坠入情网吧、就是形容的是一种这种理智关闭的一种情况嘛。那但是今天的人呢、啊，其实比起以前的人呢、啊，要更加的理性，那要求呢，也更高。哦，那除了这个心灵要契合啊，哦、那然后呢，这个物质条件当然也不能太差呀，啊、哦，也是要有点这种这个能够匹配，对吧？哦、那而且更重要的是，你要爱我本人，啊、哦，要爱这个真实的我，啊、哦，而不是你幻想出的那个理想化的那个我。哦，那这是现代人的要求啊。但是事实上，你如果仔细想一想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啊，这其实是跟爱情是背道而驰的啊。因为现实中的我们呢，其实真的没有那么可爱。哦，那么我们要求别人呢，既要爱这个真实的我啊，就是说，看到我的缺点、我的优点等等啊，那然后呢，又要能够无条件的爱我。好，然后即便我有很多缺点，你也要包容我等等，也不能够改变或者减损你对我的爱。那结论就是四个字嘛，强人所难。好，那当然这个似乎也有好有坏吧，就是说你对这个对方在感情方面这个期望越高，然后就是幻想越大嘛，那么这个幻灭之后的这个痛苦也就越大。那小我世界它一定会幻灭的嘛，或迟或早一定会幻灭，因为毕竟就是幻象嘛。好，那你说学了奇迹课程之后、对于这些幻象、像是比如说亲密关系，那么还会真的感兴趣吗？那这个亲密关系或者说爱情呢、甚至我们可以说它就是幻象中的幻象、因为你爱的是幻象中的一个人，而且你爱的还不是那个人，而是你对他这个就是投射出来的很多想象，那你把它想象的非常的美好，对吧？好，那这个是爱情嘛。那其实我观察我自己，然后包括就是我们这边的一些学员，就说进入这个亲密关系的情况啊，确实是被冲昏头的这种状况会少很多了。当然不是没有，因为毕竟我们都是平凡人嘛，都有小我。好，那就是说也会被这个荷尔蒙给这个影响嘛，那但是这种冲昏头的这种情况啊，就会比较少。好，那当然随之而来的这个幻灭的情况、也会比较少。那不过我也观察过有不少学员啊，就是因为学了奇迹课程之后啊，那么他就识破了小我有好多的种种的伎俩嘛，那么你光这个爱情关系中小我就可以有很多的一些这种操弄啊，甚至是钻营啊，然后情绪勒索啊等等，就很多的一些这种小我的小动作啊。那就因此呢衍生出对于爱情的一种厌恶啊，那然后就抗拒呢进入到这个爱情关系里面去啊。但这个好像就变成跑到另外一个极端里面去了，因为毕竟排斥的这种情绪啊，它一定还是属于小我的，而且排斥呢显然也不能解决任何问题。
那如果说这个，因为你在爱情中可能受伤，然后看到这里面有很多的小我，那然后呢，你就拒绝进入爱情，那这个就变成跑到外面去解决问题了嘛？好，那我们也知道，就是你不可能真的在外面解决任何问题。那我们学奇迹课程能不能谈感情呢？这当然是可以的嘛。那其实奇迹课程呢，它其实就是在传达一种其实没有什么不可以的，这么一种理念在哈。那一般来说是这样子。那只是说我们看待爱情啊，进入感情的，我们的眼光会非常的不一样。那随之而来，我们的感受也会非常的不一样。好，那因为这种本来是小我的关系嘛，好，那然后就说带着小我的种种的目的，好，那逐渐逐渐的透过宽恕呢，转换成神圣关系。好，那么其中你感受到的这个拉扯啊、粘连啊、痛苦啊，然后失望、幻灭、绝望等等，就会下降很多。那这个故中滋味啊，其实，虽然说我也是算过来人吧，但是真的很难用言语去形容，那只能说，各位凭着你们的自身的这个操练，宽恕的操练跟体验，来去感受了。那话说回来，这个奇迹课程它会怎么样去，解决现代人遇到的这种所谓爱情困难症，就很难进入爱情，很难这个落入情网啊。那当然，你可能已经想到了，就是奇迹课程呢，它当然不会向外解决问题吧？就是它一向强调的就是向内嘛，一切都是向内啊，没有什么是向外。好，那或许在奇迹课程看来，这个爱情变难就变难呗。总之这个你的圆满不在外面嘛，然后你的幸福、你的爱、真正的爱也都不在外面嘛，总之是这个样子嘛。是的，这个奇迹课程呢，它确实它并不往外解决问题。好，那你会发现呢，当你的焦点是往外的时候，焦点放在往外去解决外面的问题的时候，那往往这个问题啊就很难解决。好，那要不然就是解决之后啊就衍生出新的问题。好，总之问题没有办法得到一劳永逸的终极的一个解决或者说答案吧。好，那么当你这个焦点是往内的时候，而且你是纯粹的向内去解决问题，而不是试图去脚踩两条船看看能不能里外都抓的时候啊，就是你是真的纯粹向内解决问题，而不再去在意外在的问题怎么了，能不能解决的时候，这个往往外在的问题啊，它就会有一种意想不到的这种化解。那或者你就发现这个外在的问题已经根本不是什么问题了，因为它不再真的困扰你了。是的，就是说我们都在内心能够找到圆满了，那么外在的这个问题它到底怎么样了，又有什么重要呢？我能不能找到这个伴侣啊，好，或者说 Mr. 或者 Mrs. Right 有什么重要呢？但是在这样的心境之下，如果你遇到了所谓合适的伴侣，好，那么这个你跟他的这个相处也可以非常的融洽，而且是不会拖泥带水，是干干净净的这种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今天的分享了，好，那希望对你的学习有所帮助。那也别忘了，我们在下个月啊，就是这个冬至的这一周呢，有这个线上的奇迹训练营啊。那我们跟大家聊一聊亲子关系，还有权威议题啊。那当然这两个是也有所相关啊。那一样我们会从理论跟实修啊双管齐下啊来做相关的一些分享啊、整理啊。好，那很欢迎你加入我们一起来学习。好，那最后就感谢你的聆听，我们就下期见。